国际上要紧，咱继续来关心以色列二次持续轰炸加沙，加黎巴嫩边境的冲突是愈来愈严重。加沙过去二十四点钟内，有200多个巴勒斯坦人不幸死亡，其中有100多个是囡仔。亚那附近的国家叙利亚，有2个机场嘛受到攻击，还佫死2个人。现在战争是愈拍愈凶，恐惊会让中东的冲突全面扩大。目前美国是暗算要强化中东的防御。亚那总统拜登有甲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还佮有教宗方济各联络，讨论冲突相关的问题。以色列加黎巴嫩相接的北部边境，会当看到真侪所在伫咧庆烟，被认为是听哈马斯，而且背后有伊朗伫咧支持的黎巴嫩真主党，黎巴嫩加以色列军队发生冲突。以色列国家14个往黎巴嫩加叙利亚边境的城区，立立作战应变计划。纳坦雅胡讲，法国总统马克宏加荷兰的总理吕特，将伫即礼拜访问以色列。伫即天，叙利亚媒体也报道，以色列大拿射到大马士革加阿勒颇机场，造成无法度运作，一个人死亡。以色列逐天拢伫咧轰炸，以下战争可能引发中东冲突全面扩大。华府警告讲，美国伫即个地区的利益风险真大。Are you encouraging the Israelis to delay invasion?北京讲，总统拜登日日甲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通电话讨论冲突的问题，也甲教宗方济各通电话讨论，主要避免这个区域情势升级，朝向中东持久的和平努力。因为情势愈来愈紧张，华府武装中东的等级也全面提升，强化伫这个地区的战略。Recently, we've seen rocket and UAV attacks against bases housing our troops in Iraq and Syria. We're concerned about potential.Escalation. If any group or any country is looking to widen this conflict and take advantage of this very unfortunate situation that we see, our advice is don't. 巴勒斯坦人讲，英国接到以色列军队所弹来军事宣传单，警告讲，要赶紧自加沙北部向南平线，来避免战争的伤害。若是无离开，可能会被认为是恐怖组织的一分子。巴勒斯坦自治政府总理史泰耶希望国际社会建立统一战线，阻止以色列对加沙攻击，并且让人道援助会当入去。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